大家早上好，今天呢，我要带大家去看看我搭了一个帐篷啊，这准备在这里过冬露营的啊。我带大家去看我的房子，呢是在一个果园里面，也是一个小花园似的啊。这个果园里面啊，我们呢有5个车友在这里露营我们都搭的有帐篷。现在大家看看我的帐篷。我就在这个树下面搭了一个帐篷，帐篷呢是2层楼，然后呢一下面是空的通过这个楼梯上来了，这就是我搭的帐篷。上来了，前面有个阳台，那当然上面是有天盖的这个阳台是空的如果下雨或者过节在这里多几个朋友来在这里吃饭都可以了。好了，现在就进来了。现在进来了，就是我的一个小厨房，厨房呢很宽大的我就是上面呢是用这个瓦，上面都是有房子的我用的是天幕用天幕这个帐篷呢搭在一个房间的就是在这个房子的下面，晒太阳风都可以吹不到的，也有一个桌子可以放柴米油盐。然后呢，我用我的桌子现在呢就是凳在上面煮饭了，地方很宽的10个人一起吃饭都够地方。今天天气非常的好站在阳台上面看外面天气非常好太阳非常大气温呢在24度至26度，非常爽这海南、云南过大年，两广过大年，过冬的最好的地方。然后这个气温呢非常的适合我们下面的空气也好，现在的空气的质量这边是最好的数1数2的。然后呢每天都是晴天都是太阳。芒果园的外面是一条散步的大道从这边散步就是到我住的地方了这边呢也有很多的车友我们在一起露营的。大家也看到了，每一个房间都是住的有人的就是一个鸟语花香的地方，一个世外桃源的地方在这边呢大家都在吃饭呢在这边的很多车友的每个房间都住的有人的。那这个就是我的走廊在椰子树和芒果树下，对吧？这就是我房子前面的一个小走廊，对吧？我的车就停在这个走廊前面。这几天呢，我开着车跑了40多公里未灌一管移花器，用我自己的罐呢根本就灌不了，我的罐是新罐也灌不了只能用当地的移花器灌。这就是当地的移花器罐柴米油盐全部准备就绪，好好的在云南过第2个大年了，3分钟就熟了现在是煮的鸡蛋当然里面有瘦肉鸡蛋、辣椒，有苦瓜4样菜。好了，朋友们，开吃了。刚刚吃完饭收拾好了，朋友们，带你们去看看周围的环境，看风景就像一个花园似的，都是开的这种花非常好看。什么花来的？五颜六色的，它有种清香的味道。路边的肯定都是种的，它就不是野的了。那就在这座大山下面，然后在这一片的果园里面，那就是我的家了。今年在这里过大年，上面是山，前面是一条河流，那世外桃源里面鸟语花香的地方。再往远看，朋友们，站在我的房子往远看，那就是云南的高山。就在我们居住的地方有一个水源好大的水量这从哪来的呢？那山上为什么有这么大的水呢？
我想不通哎。这个是徒步的栈道，经过这个桥梁，咱们过桥了啊，走过这条河，然后去河的对面去看一看。朋友们，你们觉得这个是什么呢？红枣吗？像红枣吗？这应该不是红枣啊，朋友们。满枝啊都是，这长得就像那个，就像红枣，但是它就不是红枣。我现在在这片果园的上面，我站得很高，鹅带雨林的地方就是产的这种非常多的水果啊。你们大家注意，我现在有一对野鸡，我看它进去了，野鸡呀。难道是老板养的野鸡在里面的吗？不会吧？野鸡它还会养成家的吗？朋友们，这个里面有2只野鸡，绝对的，我认识野鸡的，野鸡就在这里面。哎呀，锁上门了，锁了门了。2只野鸡在这里面孵养小鸡。这一对野鸡我肯定能抓到，晚上能抓到。